咋的了？完了，我们家是不是进耗子了？这里头肯定是有点什么东西啊！我也不敢打开柜子，我的天，我有点害怕。这不是耗子就是偷油婆，我跟你说。二哥，你直接跟我说吧，在哪个柜子？这下面这个吗？不要是个蜘蛛。不敢开。哎呦，有个啥子东西吗？没得啥子东西的嘛，二哥。还是另外一个柜子啊，二哥。上面柜子也没有啊，逮不逮得到哦？得不得行哦，妹妹儿。也找不出啥名堂出来，搁这儿又闻。看看，你看分哥，哎呀，我的天！我把它搬开看。啥东西？你看分哥，分哥急了。来，权限搜索。分哥，快找找分哥。哎呀，不要踩我啊！高音在这缝里面夹住了，等会儿。逮到了！啥东西？哎呀，他爹是个偷油婆，快点！快过来！哦呦，我的妈！这儿五仰八叉的，你看嘛，这地上，你看嘛！哎呀，快点把它弄死！哎呀，不要跑了！哎，不要挨着我！所以还是有。所以还就是个偷油婆，我就跟你说是个偷油婆嘛。儿子还有吗？应该没有了哈。你看吧，养猫千日，用猫一时，关键时候家里面有一偷油婆都会被发现。这有人守着呢。高音。